在明亮的窗前，看着日落黄昏，有一段过往涌上心头，若有所思的感觉，欲言又止的冲动，心有不甘的哀愁。最温暖的角落，最黑暗的时刻，总有故事起起落落。最喧闹的街头，最孤独的时候，谁陪伴在我左右？时常后悔每一次冲动，在备受煎熬的时候，要如何放手去拥抱自由？习惯在夜里仰望星空，想问问浩瀚的宇宙，关于来世的。小红书。